好，我们再来看看另外的这个消息。这个威尼斯电影节已经开始了。这个看过《让子弹飞》的观众应该都记得，姜文演的这个张麻子跑到鹅城去当了县长。那么时隔三年呢，张麻子又走马上任了。可是这次呢，不是这个鹅城县了，张麻子已经走出中国，走向国际了，在第70届威尼斯电影节当起了评委。那么威尼斯当地时间28号开幕式上呢，姜文也是一如既往的非常霸气的亮相，身边呢还带着他的娇妻周韵。我们来看看。现在是威尼斯当地时间晚上7点整，在我身后呢，第70届威尼斯国际电影节的开幕红毯呢，马上就要开始了。红毯一时俨然成为意大利本土女星争奇斗艳的舞台。这边裸色抹胸，蕾丝大开神威；那边干脆将一整个鸟笼给安在了头上，博眼球程度绝对力压群芳。只不过这个精细程度似乎更有点像是惊吓。最让华人媒体雀跃的莫过于本届评委会成员之一的姜文帅气登场，而他给我们带来的惊喜就是身旁一路小鸟依人的周韵了。相比较于其余女星的经典黑色礼服，周韵的黑中镶金着实让人眼前一亮。夫妇俩刚一下车，就有当地友人亲切地上前迎接，与姜文夫妇相谈甚欢。只是姜导，你可别忘了，这还是在开幕式的红毯上呢。而当晚红毯最大的惊喜莫过于乔治·克洛尼与桑德拉·布洛克的惊艳亮相。 I found a George! Yeah, George! Yeah! 这一次乔治这位52岁的梦中情人带着他的新作《地心引力》登陆威尼斯，而这部影片也成为了威尼斯电影节史上首部 3D 开幕电影。有关更多的乔治·克洛尼威尼斯之行，敬请关注新娱乐在线的威尼斯一手资讯。新娱乐在线综合报道。